在这个纷繁复杂的世界里，每个人都像是一名漂流者，在命运的海洋上追逐着自己的航向。肖战的漂流 MV 以梦境般的画面构建了一个充满象征意义的精神世界。在这个世界里，每一块木板、每一颗齿轮、每一次跳跃，都带着深刻的隐喻，描绘了人在孤独与抗争中寻找自我的过程。通过这个充满张力的梦境，肖战以一种独特的方式告诉我们，生命的漂流既是挑战，也是机遇。面对未知时，我们能否找到真正的自我答案，藏在他的每一个选择之中。MV 的开篇是一块漂浮的木板，它缓缓从梦境的深处浮现，上面绘制的图案像极了通往未知世界的任意门。这个意象直击内心，仿佛在提醒我们，漂流不仅是生命的常态，也是通往自由的一场冒险。这个木板孤独地漂浮在空中，与肖战踏上的冒险之旅遥相呼应。随后，画面转向了一座孤岛，那些散落其间的日历、旧书、设计草图等物品，是肖战记忆深处的宝藏。他们是无声的见证者，也是生活的底色。这是10月的日历，记录着他某个重要的时刻。设计书籍则隐隐透露出他对艺术与创造的坚持。这座孤岛看似安静，实则涌动着情感的波涛。孤岛是梦境，也是现实，它象征着人在孤独中构筑的安全堡垒，却又无法真正停留，因为漂流的本质那是继续前行。漂流的脚步没有停止玩具，火车缓缓驶来，他带着童年的天真与梦想，一路朝着云端攀爬。这个场景让人仿佛置身于一个童话世界。但随着火车冲破云层，MV的基调陡然转变，云端并非柔软，而是充满危险。肖战跌落其中，漂浮的梦境开始破碎，现实的冰冷扑面而来。云端的齿轮转动，既神秘又压迫，仿佛在提醒观众，梦想虽美，但它的路途并不平坦。成年人的世界往往是由齿轮与规则驱动的，压迫感与自由感共存，每一步都需要做出艰难的选择。肖战选择了跳跃，他没有停留在火车带来的短暂安全感中，而是纵身一跃，用一种孤注一掷的方式去迎接未知。这一动作不是冲动，而是一种深刻的勇气。只有敢于跳出舒适区，才能真正抵达更广阔的天地。MV 最震撼人心的部分之一是齿轮世界的出现。肖战乘着巨大的怀表，穿梭于齿轮之间，这些齿轮巨大而冷酷，像一台无情的机器，将个体的力量消磨殆尽。乌云在头顶翻滚深渊，在脚下隐现，这一切都让人感到窒息。齿轮不仅是外界压力的象征，也是每个人内心深处的无形束缚。它们驱动着我们，让我们无休止地奔波，却又不断消耗我们的意志。肖战在齿轮间灵巧穿梭，这并非意味着他毫无恐惧，而是他懂得如何与压力共存。这段梦境让人不禁联想到他在现实中的经历。作为一名公众人物，肖战长期面对着聚光灯下的高压，但他选择用努力和作品回应质疑他在齿轮间的从容姿态，正是他在现实生活中不懈追求自我价值的体现。跳跃是漂流中反复出现的动作，它不仅是视觉上的冲击，更是一种深刻的象征。在齿轮的压迫下，肖战做出了第一个决定，纵身跃下，逃离控制。他没有让命运的极限木偶掌控自己的身体，而是用一次次的跳跃将自己从被动的境地中解脱出来。尤其是在面对巨型提线木偶的手时，肖战做出了最重要的选择，他攀上了钢琴，那是象征艺术和梦想的高地，却发现自己的每一步都可能被控制。背后的木偶手不断伸向他，就想要将他拉回去。在这一刻，跳跃不再是逃离，而是一次彻底的反抗。通过纵身跃下，肖战切断了木偶线，这一瞬间，他成了自己命运的主人。这是漂流者的觉醒，也是对世界的宣战。我不再妥协，我将用自己的方式前行。漂流的旅途中，肖战来到了一个令人迷惑的场景，沙发，影院柔软的沙发，舒适的氛围，仿佛是对漂流者的一种奖赏。然而，随时可能坠落的巨物提醒着观众，舒适圈并非真正的安全地带。沙发影院的隐喻指向我们每个人都曾面对的选择，停留在熟悉的环境中，还是冒险进入未知的世界吗？很多人选择前者，因为那里没有风暴，没有压力。然而肖战再次选择了离开，他清楚舒适圈是一种甜蜜的陷阱，只有勇敢地迈出去，才能迎接更大的可能性。MV 的最后，肖战站在高处，手握命运的开关。这个连接这个开关的感觉是插座与整个世界的颜色。在这一刻，他不再是一个漂流的过客，而是整个精神世界的主宰。
他按下开关，世界重新被点亮，而他的人生也因此焕发出崭新的色彩。这不是一场关于成功的梦，而是一次关于自我掌控的觉醒。漂流的本质是在人生的洪流中找到属于自己的力量，而肖战的选择，那是一个普通人都可以借鉴的答案。即使这个世界冷漠无情，只要内心足够坚定，就能为自己点燃希望之光。肖战用漂流 MV 铸造了一个独特的精神王国，这片王国既充满危险，也充满希望。他告诉我们，每个人都是漂流者，但漂流并不是逃避，而是一次次对抗的过程。漂流中，我们可能会被齿轮吞噬，也可能会被木偶线牵制，但只要我们像肖战一样敢于跳跃，敢于抗争，就一定能找到属于自己的光亮。即使是一座孤岛，也能因为记忆的温度而显得温馨；即使是无尽的荒原，也能因为内心的勇气而开出希望的花朵。人生是一场漂流，而肖战的漂流告诉我们，勇敢面对孤独，直面挑战，在抗争中寻找自我。每个人都可以成为自己命运的掌舵者。